我们这2天其实是对应的是，学徒的第二周的一个课程。这个全部培训流程应该是周末，就是第一周先介绍一下 Linux，再介绍一下 R 语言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，第二天上午都还是 R 语言的继续练习，只有到第二天下午才讲 NGS 多主学，而且是三个主学只讲3个小时，其实每个只是走马观花的说了一遍而已。有很多同学参加培训班都很希望他一下子能学会所有的东西，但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光一个转录组，其实讲2天都不一定能讲完，所以你们要知道它背后的逻辑和背景知识是非常之多的。我这次的讲解是会更全面一点。第一周的常识训练其实有可能有部分同学没有，我们稍微过一下。然后就是转录组背景知识的获得，包括收集综述、结题报告，还有看文献总结规律，还有了解一些利用到了转录组的一些大的计划。他们每个都测了成千上万的转录组的样本，数据现在是非常之多，反而是缺一种合理的挖掘方式。通常我们只能找到一个数据集，然后找到一个跟自己课题相关的数据集去研究而已。那有了背景知识之后，我们就来全面的看一下，包括转录组的实验环节。我没有做过实验是讲不出来的，我们看个视频，然后了解一些转录组的应用。通常情况下，我们可能做的只是一个，做到这里，基因表达的量化和比较，还有很多融合基因啊、基因变异，我都会讲一下，然后也有测试数据，大家可以跑一下。但这个文献我就没有拿下来，这个15篇文献，通常指的是利用它的那个转录水平的定量来辅助自己的科研课题。这跟以前不一样，以前你做一个转录组就可以发了，但现在的话，其实很多是大的课题里面包含很多样本的转录组。然后最后就是讲一下转录组的一些设计原则。这个背景全讲完了之后，我们就会给大家几个测试数据，测试数据已经上传到服务器，可能是下午的时候会练习。当然，这个练习的前提就是大家的有一定 Linux 基础。然后学徒的话，我其实已经给他们专门抽了两三天时间来安装各种各样的软件。这些安装软件的过程，就是你能够顺利的使用这个，能够顺利的使用和重现转录组流程的一个必须条件。不然的话，你们等一下实战的时候，关一个软件可能1个小时就过了，那今天就已经没有了。所以的话，很多基础功是一定要有的。测序数据都放在那里。然后是我这里面有一些实战导读，大家可以跟着我的实战来。然后我也会把代码给大家，每个软件都会稍微讲一下。讲完之后，你们就需要自己去凭你们的知识背景加逻辑去推断每个软件的用法，这些软件该怎么组合起来成为一个流程。而所谓的流程，通常的话就是看一下你发射 QO 质量怎么样。然后既然是转录组，肯定是有参考金组的比对。Denovo 的那个，我们的服务器现在是做不了的，所以就暂时也不讲这个。通常你们回去之后，科研上也很少用得着，因为现在做新的物种的研究的人很少了，所以学了的话意义不太大，我们就不重点讲它。然后技术和差异分析有点像我前面给大家讲的 GEO 数据分析。总之，你得到表达矩阵之后分好组，不管你这个表达矩阵是根据芯片来的，还是根据转录组测序。甚至你做 Chipsec 还有所有的东西，它信号强度，还有甲基化的信号强度，所有的东西都是一种量化，就是每个基因只要有一个量化指标就能做差异分析，就好像你们做实验跑 Worst 一样的，这边三个样本跑的条带亮一点，那边三个样本跑的条带暗一点，那这亮和暗就是一种差异分析，只不过它的表达量不是用数值来量化，而是通常我们直接把一个图放在那里就能够量化它了。然后最后我们要说一下常见的一些转录组课程是什么？比如说你像这个课程，前面就在讲怎么样安装软件，用 Bioconda 可以直接给你们直接所有的软件，你只需要输入 Bioconda Explore 就好了，就非常傻瓜化的，你只需要把转录组，比如说用到10个软件，那你就 Bioconda Explore 那10个软件放到那里，它就全部给你安装完。安装完之后，
下载数据，然后用了三个软件就跑一下就完了。这三个软件其实就是一个脚本而已，但它就可以讲很长时间。我们的课程不是这样的，我们课程这个脚本通常情况下，我会让大家去发散思考一下，为什么要使用这个软件？这个软件，你看到它的时候，读它里的命，你该怎么样去想？它哪些参数，还有它 input、output 什么？主要重点其实是你在使用它的过程中遇到的那个困难，你是怎么去解决的？在解决困难的过程中，你学到的知识点才是真的知识点，而不是我上面从头到尾说给大家听的这些东西。最后的话会讲一些可视化的东西，应该是明天的时候了。然后学徒第二周的从上课阶段就是这样的，上课完之后还有5天，大概就是把数据重新再多练几遍。然后我除了有刚才今天会给大家的小的测试数据，还有一些。还有一些很大的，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有多大，这有1.6个 T，就是各种各样的数据都有。这里面有基因组和转录组，这些转录组数据学员是可以跑的，因为我们的服务器强度还可以，你们分开跑就好了。64个 G 做比对是绰绰有余的，然后也有16个核，三个学徒的话，每人用5个。应该也够了，反正这服务器买了的，现在前5天只是安装了一下软件而已，其实是浪费掉了，多跑一下只是一点电量的问题。然后我们给大家的这个空间也是足够了。这个测试数据是占了2个多 T 了，然后这里面还有三个7T 的盘。等一下大家的实践也是在这个上面，然后我就把这个结束掉，开始讲第一周的常识。